我们来想象一下，时间直接快转到2026年初，哇，那个时候啊，整个市场真的是嗨到不行，超级乐观，对吧？但你知道吗？就在大家最开心的时候，一场完美的风暴其实已经悄悄地在酝酿了。每个人都在讲，我们终于要看到那个神奇的数字了啦！社群媒体上，哇，各种预测满天飞，整个气氛就像在开派对一样，感觉牛市根本才刚要开始而已。比特币的价格已经冲到快要10万美金了，那个气氛真的不是在开玩笑。大家觉得这不只是一个数字，这是一个新的里程碑啊！可是，香槟都还没喝完哦。整个市场的风向唰一瞬间就变了。这可不是什么普通的回档哦，这是一场后来被大家称为开年大地震的超级大崩盘。你想想看，才一转眼的时间啊，比特币就从将近10万美金的高点直接灌拓7万4，很多人的账户啊，真的是一夕之间就归零了。市场的情绪啊，也从超级嗨直接掉到冰点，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啊？跟你说，这次的崩盘绝对不是只有一个原因造成的，实际上它是有3个主要的宏观因素同时引爆，就像一场完美风暴有3个震央一样，它们互相影响，才搞出了这场市场大地震。好，第一个震央我们来看就是联准会。那时候市场上突然传出一个消息说，川普要提名一个叫凯文·华许的人当新的主席。这个人大家对他的印象就是超级鹰派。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他一上台，派对就结束了，准备要把撒出去的钱全部收回来。你想想看，这消息一出来，原本大家期待资金会继续淹大水的那个幻象，啪一声就破灭了。钱呢，当然是吓得马上跑回美元去避难啊。接着是第二个震央，很不巧，那时候黄金跟白银也跌得超惨。这就导致很多交易员他们收到那个超可怕的保证金催缴通知，也就是券商叫他们赶快补钱进去。手上现金不够怎么办？他们就把脑筋动到流动性最好的比特币身上，只好卖币来补贵金属的那个大洞。加密货币就这样很无辜的变成了他们的提款机。最后一个也是最关键的，就是机构的恐慌。你看数据就知道，比特币现货 ETF 在1个礼拜内净流出了创纪录的16亿美金，这就证明了一件事，不只是我们散户在怕，连华尔街那些大机构都在恐慌性抛售，这当然就让整个崩跌变得更严重了。这场地震的杀伤力到底有多大？我们直接来看2个血淋淋的案例，你就知道，在这种极端的行情下，不管是个人大户还是机构巨金，压力有多么巨大。首先来看币圈很有名的麻吉大哥，据说啊，他就是因为在高点开了太高的杠杆，结果价格一跌破那个关键的支撑，马上就引发连环爆仓。短短几天，估计损失就超过9000万美金。天啊，这已经不是割肉了，这根本是直接截肢了吧？再来看另一个机构巨头微策略，他们是全世界持有最多比特币的上市公司，对吧？结果币价一跌破他们的成本价，账面上的亏损一度超过9亿美金。你看，连这种等级的剧情都快要灭顶了，更何况是我们这些玩杠杆的小虾米呢？所以重点来了，这2个案例很残酷地告诉我们一件事，在市场大地震的时候，玩高杠杆真的就是阵亡最快的方法。好了，教训我们学到了，但更重要的是，当这种大地震发生的时候，我们要怎么知道什么时候可以不用再怕了？要怎么判断市场是不是到底了？接下来我们就要变身成市场侦探，来学学怎么辨识出卖压耗尽的关键讯号。好，第一个要找的线索叫做不再创低。你想象一下市场上还有一堆坏消息，什么谁又爆仓了之类的，但是你发现，价格怎么跌不下去了，还稳稳的守住前几天的那个低点，这通常就代表想卖的人大概都卖光了啦。第二个讯号，这个就更厉害了，也比较技术性一点，叫做 RSI 牛市背离。老实说，这是我自己非常喜欢用的一个指标，因为它可以让我们看到价格表面底下真正的动能在发生什么变化。
好，这张图就解释得非常清楚。你看哦，左边是价格，它还在一直破底，一直往下掉，看起来超恐怖的，对不对？可是你再看看右边这个 RSI 动能指标，它的低点反而一次比一次高，这代表什么？我跟你说一个超赞的比喻，你就懂了。这就像一台车，它虽然还在往山下溜，可是它的引擎其实早就熄火了。也就是说，它往下跌的那个力道已经快没了。通常这就是一个超强的讯号，代表那些聪明的资金已经开始在偷偷进场布局了。好，既然我们学会怎么看讯号了，那下一步到底该怎么做？接下来我们就要从一个被动的受害者转变成一个主动出击的猎人，这是一套非常理性的行动计划。这里有3个最重要的法则。第一，拜托，严格限制杠杆。马吉大哥的教训还不够深刻吗？第二，要密切注意市场的情绪到底有多恐慌。第三，也是最重要的，一定要分批进场，绝对不要想着一次就把所有钱丢进去，想要抄到那个最完美的底部。关于监控市场情绪这张图给了我们非常强大的历史证据。你看，当那个恐惧与贪婪指数掉到20以下，也就是极度恐惧的时候，历史告诉我们，这时候进场的胜率通常都非常高。不管是在2020年疫情爆发的底部，还是2022年 FTX 倒掉的时候，甚至到2026年这一次的大地震，这个规律都非常非常的明显。为了让大家更好操作，我准备了这份超实用的检查清单，你可以一项一项对照着看，市场对坏消息的反应是不是变钝了 ？K 线有没有出现那种长长的下影线？还有最重要的 RSI 有没有出现我们刚刚讲的那个牛市背离？当这些讯号一个一个亮起来的时候，那就代表卖压可能真的快要结束了。总结一下，2026年这场开年大地震，再一次提醒了我们大家一件事：在这个波动超大的市场里，活下来真的比什么都重要。学会看懂这些讯号，不是为了要你每一次都去猜那个最完美的底部，而是为了让我们在大家最害怕的时候，还能保持理性，把恐惧变成我们做决策的好工具。所以最后，我想留一个问题给大家思考：学完了今天这些东西，当下一次市场又发生大地震的时候，你会是一个只能任人宰割的受害者，还是一个已经准备好、懂得辨识讯号、捕捉机会的猎人呢？